绿金龟的模仿犯是在讲一个孤独的虫子住进了一间人类的公寓里面，那它借由模仿人类还有观察，来去映照出我们人性中的一些单纯还有复杂的一个冲突的故事。小心哦，站起来的时候有一点卡卡的感觉。对，这样就好，刚刚离它远一点就可以。迄本上了只故事留给苏克的那金龟有关，联想到想讲迄一只树迄只木嘅，你留给金龟全部刻到树地嗰時，就像你喺現代呢，得少咗很多只木嘅地方啊。所以你木嘅有像你冇辦法去離開嘅素材啊，比較地方。我就會聯想到講，你冇辦法像。金龟一樣那種動詞言比來比去啊，就什麼樣做那種比啊高去比啊高了，就會慢慢的高脫，有時個分掉會失脫，有時個慢慢的自己落脫。其實對我嚟講，這隻自然的金龜，係我細細時嘅一隻記憶。當記得呢件事情，就一直冇變下來過。就講樹刻等嘅金龜開始掙扎，開始爬來爬去。啲金龜嘅樹叫我衝人，要捉到樹啊！叫我想辦法要走出嚟嘅樹。然後就像個故事地方，當到帶到我嘅地方，你係不係咪全部按樣鑽出來？鑽出來做乜咯？其實係想辦法鑽出來就可能又係按你一天想愛嘅，唔過又係拿你關定嘅嘅，係按你做得像金龜一樣爬出來，係咪做得有那個一種無困樣嘅身份咯？嗰時嘅係樹地方嘅3、4隻金龜作定嘅時嘅，都嚟行啊，所以青苔一種聯想。一峰老師他的創作都會給人一種超現實的感覺。那綠金龜的模仿犯這個原著的短片，就像一幅超現實的畫，有很多其他的想象的空間。所以我對這一個故事最早的印象是這樣。我自己本身就一直想要寫這種都市裡的那種遊魂的這種感覺的片子，所以其實在接到這個改編的時候，我心情是非常的興奮的。我想故事裡面本身應該就係存在到特色的深度項。這個我看呢隻故事是嘅係一隻84年嘅看到嘅靈魂，導演看到嘅應該係佢看到嘅另外一隻靈魂。所以佢應該用佢自己嘅視角，然後呢一隻佢想愛呈現嘅嗰種故事嘅靈魂嚟表現出來。所以我想一隻84年嗰隻破片嚟講，佢有一隻無困樣嘅視角，我相當重要。對我嚟講，我前後嘅視角都後輩其實係做一隻觀眾，我做一隻全然嘅觀眾，就像第一排看電影一樣嘅，坐喺度等佢看呢隻導演拍出200年嘅故事嚟，所以係對我嚟講，前重要嘅一隻視角。团
这一句就是我们本来是很普通的说听听喊嘛。对。对，但其实我觉得爬山那时候，我觉得跟大家在很久以前录制这首歌的时候，的确是期待人生未来路是比较平顺，不是说现在就要高低起伏的心情，不是这样。我只是觉得好像这些变化好像就像这个电视剧一样，就像很多来不及跟上这个变化，然后可是又要在这个音乐的 flow 或者是生命的一个步骤里面一直这样。他们在读剧的时候就有想到《纯烈酒》这首歌，就觉得很神奇。我们的编曲，我们的声响，好像很描绘出这部剧的画面感。不错啦哈，啊，我自己是觉得本曲我最喜欢，我爱蒙差。蒙差是蟑螂。对啊。对，就蟑螂的客家字是这样写。那我自己本曲我最喜欢这一句。会飞的蟑螂。会比给蒙差。会比给蒙差，就是因为我自己其实也不是这么喜欢蟑螂，但是就是我觉得一定有人喜欢蟑螂，然后他看到这一句，他应该会心有共鸣。可能是一个喜欢蟑螂的人，就觉得就是想要来看这部剧。客家電視台、電視天陽、呂建貴、模仿翻，愛改變咧，想保佑你南茶平安，順順利利，還有處事太吉。那就是一个那个超大的隐形眼镜，变色片。瞳孔看出去就我大概只能看到这个范围，但这个都看不到。大家好，我是谢章颖，我在这部戏里面饰演的是维他命，然后它是一只金龟子。你内心其实有想要听的，可是你不用去特别，你不用晃动态。其实当初看完就是毫无头绪，就是对我来说蛮挑战，因为很多角色真的都是人嘛，或者什么那种超人啊、人啊，或者什么，但是他是一只虫，但是你要拟人化。95才放。他有一种反差的感觉，就是他来的时候他是非常的不太笑的，可能那时候也不熟吧，然后但是又感觉他有一些在憋笑，这样可以看得出他脑袋有一些想法，这样让他笑出来他会放很开，所以那个反差是可爱的，是我一直在找的一种怪怪的感觉，然后但是同时又带着一点真诚。那我觉得这个真诚就是我觉得维他命里面的一个核心的元素，这样核心的本质。他整个人就还蛮有趣的，就是由内到外，不管造型还是他的一生，反正他整个人都挺有趣的啦。那你回这一下位置。他的衣服真的是，我觉得他是一个非常非常特殊的一个材质。就他的上衣是，我有点说不出来，它好像有点绒，又好像有点湿，然后穿起来会冰冰凉凉，但是又有很多的皱褶在上面，可是我就是说不上来那个感觉。变成人的时候，你穿鞋子，但你还没变成人的时候，你就没有穿鞋子，所以整天就光着脚丫，就是在片场走来走去。最不舒服的应该是隐形眼镜，就是用我眼睛的弧度，就是角度去特别定做的隐形眼镜。超大片，我没开玩笑哦，超大片哦。我戴进去之后呢，我的眼睛是糊的，然后我只要一到天黑，我戴那个隐形眼镜，我只要走出去没有光的地方，我是看不到的。我是独眼龙就是这一只是完全看不到。
谢昭颖他就是一个很年轻的演员，所以他比较没有那种不会有给人家防备感的那种演员，蛮快就可以跟他打成一片。可是要等一下，我的摄影师还没来。我觉得很呛哎，不知道你要干嘛？我要拍影片。这样呢？然后你就要，然后我会跟你讲。这样对。你要做到全程哦。宝贝，你在哪里？没有水的地方是沙漠，没有你的地方是寂寞。你是人间理想，宝贝，你在哪？OK， 一次过。这什么？哪一出？嘛，好幼稚。但是要抱着他跑，这字还蛮重的。对啊，有一点点。宝贝，今晚想去哪里浪啊？这个角色就是一个孩子，然后来到这个社会上，开始学一些人的生活，就是坐姿、走路，或是吃饭要用筷子这种之类的，然后人的情感，不是要人去演虫，因为我本身就是虫，所以要让自己像虫，然后来学人。当初在创作这一个故事的时候，我们是以异色喜剧去定义它。这一部故事里面的喜剧是基于人性中他们在做一些很认真的在执着的一些事情的时候产生的一些比较荒诞，所以从旁人角度看会觉得有些奇怪啊，然后有些荒谬的感觉。林茉莉的角色也是最早的故事的时候，她是一个家里有漏水的，她一直很烦躁的一个女子。这是林茉莉她最早的原型，那种烦躁，然后那种排斥人的那种感觉，这是我们原本在找角色的一个指标。那当初就有在阿修罗那边看到黄佩嘉的演出，那就觉得她的一个表现这样非常符合我们的想象，这样。感觉林茉莉应该是一个蛮压抑的角色，然后加上她虽然是一个现代舞者，因为舞蹈的环境其实是一个团体的环境，可是她在团体里面却感觉是被孤立的那一个，就会让我想要探究，这个角色他的背后，或者是他的家庭啊，或者他的成长经历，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导致于他变成这样一个性格的人。这个东西其实是这个角色还蛮吸引我的一个地方。因为我觉得这是一个下来仪器嘛，就起来。那如果你可以一直留在上面的话。因为我其实从那个幼稚园大班开始学跳舞，然后就一路都是国小舞蹈班、国中舞蹈班、高中舞蹈班，然后大学舞蹈系，所以其实等于我的人生20年里面几乎都是被舞蹈占据的。后来就选择当演员嘛，就没有再跳舞了，所以我其实也已经从毕业到现在几年了，从大学毕业到现在10多年没有跳，其实我的那个筋骨都已经僵硬了。
对，然后也可以算是一个舞者出身，但真的太久没跳了，我还是很怕被别人看出来说我看起来不会跳舞，对，还是会有这个担心在。有一些比较低的动作，就是比较贴地板的动作，然后有一些腿的那种弯曲啊什么的，其实还蛮痛的。那个部分是我觉得最痛苦的，对，就是为了要，因为虫就是比较贴地面嘛，所以就要重心要压很低，然后但是你在压很低的那个状态下，你要做出虫的那一种它的一些在动，但是它的触角在动的那种韵律感，就会对，其实那一趴是我觉得最难的。从1分30秒好痛！太用力了。因为在拍摄的时候，我的关注点不只是我的肢体，还有我的情绪嘛，然后我这个角色的状态，所以在练的时候就会一直告诉自己说，一定要练到我不需要思考，我就可以把舞跳好。他很放得开，然后他很棒的事情就是舞蹈这件事，我觉得他做得非常棒。我基本上我在现场，我完全没有他没有让我担心任何事情，这样，对，他让我就是很舒服的一步一步的想下一段是什么，然后他的反馈还有疑问也都非常的精准，然后让我们让这个角色去更立体。推进完。台北公寓是一个带杜根的建筑物，那里面的住户都空下来，都没有住户的，那边是没有住户的。那对我们来讲，拍摄上就有很大的便利性。我们会之所以选择它，是因为它有一个独立的空间，它有一个独立的一整栋。那我觉得对这个故事来讲是我希望呈现一个就是都市的寓言故事。那它这个一个独栋，在里面的人，每个人居住都是分隔开来的，我觉得这是很贴切这个故事的。其实看外观，我会觉得蛮像我想象中的那个公寓的感觉。其实就是帮助演员更贴近那个角色啊。对。And action。维他命，V 是陪你生命的维他命。陆金贵的模仿这次内容全部都是客语主要的发音语言，因为我想要让他知道，他就是有点像一个都市寓言故事。所以我觉得，如果这时候他在切换语言，那我觉得会有不同的意思出来。小时候，因为我外公外婆都是客家人，所以小时候就是跟他们一起住的时候，都是讲客家话。其实客家话算是我的第一语言就是先会讲客语，后来才讲国语的。然后后来就长大之后，就也爸爸妈妈也都没有再讲客语，所以就慢慢就忘记。刚开始写呢只故事的时候，冇想到讲，其实係用客家嚟講，對我嚟講是一特別的一件事情，特別大關嘅吼，就講
講你睇到啲當到樹刻的那部嘅地方係嘅，我唔記得一個其實以前係寫是叫做講客話。寫啦故事時其實你冇想過愛用客話嚟表現，等到佢用客話嚟講出嚟以後，我就知道其實對我嚟講就變成那個一隻無關樣意義。做地用嚟嘅客話母語來講，去講一出戲，去表演一出戲嘅時候，當幸福嘅一件事情。我等下有場戲要罵變態，可是變態的客語是邊胎，我覺得聽起來超沒有魄力嘅，就是罵人會變成變態。你罵你。就只能變你媽逼，对，就那个罵还是只能对这么短啊。这部片我们也请了客语老师在现场，就是随时待命这样子。那如果我有改台词，他也会一并的，就是现场帮我修，帮我跟演员互动。那我觉得这是一个很有，对演员还有对我都是一个很有趣的挑战。那至于为什么用4:3的决定，其实我们在最早的时候就已经在拍摄公寓，在找到这个公寓的时候，我们就有这样子的想法了。原因是因为4:3其实是我们已经比较看习惯这个16:9。当我们回到的时候，它会有一个语言，它会传达一个讯息，会让大家会觉得说这个会稍微比较不一样，会有一个不习惯的感觉先出来。那这个不习惯，我觉得这是非常适合绿金龟的模仿犯这一个故事里的这个调性，这样子。